今天我要去钓桂鱼了，这种天气出门钓鱼的真的是王者呀！太冷了，先把装备放起来。我突然决定，今天这么辛辛苦苦钓的鱼，我不卖了，也不换了。我决定今天去送人。我先换个衣服，太冷了。但是至于这个鱼送给谁呢？我现在也不知道，你们就看到最后吧。戴上我的大帽子。这必定是场恶战嘛！在这种天气下去钓鱼的人，好了，出发。先打一个远投，好，人饵到底。哎，有鱼！哎呀，打至没想接口了。这条鱼动的速度真是快，我抓紧时间把它收回来。这条鱼是真远了，呀，我胳膊都要酸了。不错，这条鱼很大，走你！这一竿依然是打远，人饵落底后小跳。咦，没想到又是这么快就来了。看来我真是全场最靓的仔，赶紧把鱼收回来。又是好远，哈喽，我好累啊！加油！我胳膊都快要没力气了。好，又是一条大的。咦，中！哎呀！哎呦，宝贝呀，大宝贝呀，大宝贝呀，我乖乖。哎呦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啊。走。哎呀，可以。哦，哎呀，哎呀，又来了！没想到今天给我连杆了。哎，今天我这胳膊算是废了，又是这么远拉回来。可以，我的天哪，你快过来呀！半天不动。现在天气太冷了，鱼口太慢了，然后就没有很狂躁的口，就一直是可能抛个几十竿才会有一口。现在我们已经钓了3个半小时了，然后钓了大概6条鱼，时间马上到了，所以今天撤吧，看看我今天的鱼去送给谁。走。哎呀，今天我的鱼不卖也不换，我要送人。那送给谁呢？那里是个交警吗？啊，还是个战胜小姐姐！快！我把我的鱼车停在这里，我问一下。交警小姐姐，你好，打扰了。请问有什么事吗？哎，你好，是这样的，我是一个钓鱼的，然后我今天钓的有一些桂鱼，我想我今天把这些鱼送给别人，但至于送给谁，
我也不是很清楚。然后我刚刚从那边就看到你在这里执勤，就我现在有一个想法，就是在你这个执勤的过程当中，如果你觉得有哪些人是非常遵守交通规则的，然后呢，我就送一条鱼给他作为一个小礼物，你看可以吗？这个想法很有意义嘞。那需要我怎么配合你呢？就是你在执行的过程当中，你觉得哪个人比较遵守交通规则，你就告诉我就可以了，然后我就直接把鱼送给他就行了。好的，那你怎么称呼呢？你叫我萌萌就好了。那我怎么称呼您呀？你可以叫我高警官。高警官是吧？好的，高警官，我看看今天谁是第一个幸运儿。你好，耽误你几分钟。你知不知道我们为什么要拦停你啊？是因为你佩戴头盔这个行为非常好，我们想为你这个行为点赞，也希望你以后就是坚持佩戴头盔。这边的话，我们有一个礼品送给你，就是奖励鼓励你这种行为。想知道是什么礼物吗？小熊，揭晓一下，我们来揭晓一下哈。来，桂鱼，今天早上刚去钓的活蹦乱跳的桂鱼送给你。看这鱼，该我上场了。来，为你点个赞，和交警小姐一起送给你。好，头盔一戴，人见人爱。知不知道我们为什么要拦停你啊？是因为我们刚刚在路口的时候，我们的民警看到你有一个礼让行人的行为，这个行为非常的好，既可以保障自己的安全，也可以保证行人的安全。就是希望您继续保持这个好习惯。然后为了给你这个好的交通行为习惯点赞，然后我们给你准备了一个小礼物。我的鱼上场了，送你一条桂鱼。这个对，这是我们今天早上钓的。真的？为您的行为点赞，这不马上也新年了吗？提前祝您新年快乐，年年有余。幸运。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红灯停，绿灯行，黄灯亮时莫抢行。你好，你知不知道我们为什么要拦停你啊？是因为你刚刚就是在那个转弯的时候有礼让行人的这样一个行为，然后我们想给你们这个行为点赞。这里我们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的大礼包。Show time！ 司机小哥哥，我是钓鱼的，这是我今天早上刚钓的鱼。对，然后今天呢奖励你礼让行人非常的好，然后给点个赞，马上也新年了，祝你新年快乐，年年有余。对。那现钱带个杀，这个帅哥人人夸。知不知道我们为什么要拦停你啊？是因为刚刚我们在路口看到了你有一个礼让行人的行为，就这个行为很好，我们为你这个行为点赞。这边的话，我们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的礼物。就这个。来，司机大哥，我是钓鱼的，这个鱼都今天早上钓的，现在我和交警小姐姐一起送给你，为你遵守交通规则点个赞。然后马上这不也新年了吗？过元旦了，祝你新年快乐，事事顺心。让我们一起共建美好的那个交通安全环境。歌上一阵风，安全记心中。是这样的，你知道我们为什么要拦停你啊？是因为你戴了头盔，这个戴头盔的行为可以很好的保护自己的头部，减少一些交通安全事故的发生。我们有一个小礼物送给你，你想知道是什么礼物吗？来猜一下，猜一下。就归着你好了，就归着你好了，就归着你好了。对，桂鱼，桂鱼还是？对，这个礼物贵不贵重？贵不贵重？而且今天早上现钓的哟，现钓的都是鲜活的。大哥为你的行为点个赞，安全佩戴头盔，我和交警小姐姐一起送给你。对，头等大事，头盔有礼。你好，
知不知道我们为什么要拦停你啊？是因为我们刚刚在路口的时候，明显看到你有一个礼让行人的行为。对，就是因为这个行为很棒，就是保障了自己的安全，也保障了别人的安全。我们有一个礼物送给你。送您一个年年有余，为您的行为点赞，和交警小姐一起送给您。希望你接着保持还碰了就谢谢。希望接着保持这个好的行为习惯。不闯红灯不逆行，一朵红花送给你。春节假期即将来临，提倡大家文明行车，安全驾驶。不管是开车、骑车还是行走，都要注意安全每一天。开车不饮酒，骑车戴头盔，你让行人不闯红灯，平平安安每一天。